那么这本书有多神奇呢？今天我就给你先讲其中的2个故事，一个呢是起死回生的人记下来的阴间旅行故事，另一个是僧人的玄幻法术表演。在晚唐时期，有一个奇人啊，叫段成式，他的父亲曾经当过宰相，后来呢在各地做官。他父亲呢做节度使的职位偏多，小段就跟着爸爸到处旅居。父亲在63岁的时候死于任上，小段呢就回到了京都长安待了几年。他当时已经有了一些名气了。过了几年，新上任的皇帝想起了这个30老几的小段和他的才华，就开始启用他当官。小段呢在皇帝任命他当官的那几年里呢四处旅行，他的足迹遍及四川、陕西、浙江、河南、江西、湖北等地。小段同学见多识广，朋友也多，加上阅历丰富，所以他后来写了一本很出名的志怪小说，叫《酉阳杂俎》，记录下了很多民间官宦人家甚至外太空的传奇。里面呢记录着不少奇幻故事，甚至是自己亲戚朋友遇到的一些恐怖的玄幻的故事，还有一些故事能够追溯到汉朝。我们之前有一个视频讲过观落阴这个法术，是专业的法师呢带着活人的魂魄去阴间旅行，每个人去的目的各不相同，有些人想看自己这辈子的运势，有些人呢看去世的亲人，还有些人纯粹好奇而已。那么这个法术呢到现在还有人也专门做这个生意。我们之前的视频有过详细的介绍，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去回顾一下。欢迎来到青丘档案馆，我是馆长小杜。一般人呢靠自己是很难去阴间走一趟的，那还能够顺顺利利的回来，这个就更难了。但是古今中外呢，总有一些普通人去了趟阴间还能顺利回来。不过这些人大多数都是因为生病或者意外突然去世，或者说命不该绝，过了几天又活了回来。那么他们会在醒来回忆起自己在阴间的旅行或者在地狱的经历。今天我要讲的一个故事呢，就是被这个晚唐的官二代小段记录下来的阴间旅行故事，叫赵业。这个赵业是明经贡生出身的县令，在巴州的清化县当官。明经的级别呢比秀才高那么一点，但是呢比进士低。也因为他的出身不高所以朝廷只给了一个县令当。但是赵业觉得自己满腹才华，当县令实在是屈才而且又在这么一个偏僻的地方当小县令，赵业呢就越来越郁闷，到了后来索性就生了病。时间久了，赵业就喜欢待在那种幽暗的房间里面，闭门不出，整天躺在床上，也开始变得怕光，再后来饭也吃不下来，就这样折腾了1个多月，他也奄奄一息，快死了。有一天，他的房间里突然像打雷一样滚进来一个红色的火球，一直滚到他的胸口才停住。赵业看清了，才发现是一个穿着红衣服戴着平帽子的人。那个人啥也不说，拉着赵业就跑，他也就糊里糊涂跟着走了。赵业恍恍惚惚地被拉着走，像做梦一样。他一路往东走了一段路，看到一条大河从东往西的流，河边站着很多呆呆的人，直勾勾地盯着河水看，也不走路。赵业正感到疑惑呢，但是他被红衣人一拉，就继续走了，一直走到一座镶嵌着金玉的桥，过桥呢就到了一座城。赵业也就被带到了一个看起来很像衙门的房子里，里面有很多很多人，看起来有百姓也有官吏。赵业竟然在里面正在审理的公堂上看到了他已经去世的妹夫贾谊。贾谊呢正在争辩是不是他杀了牛，但是他说是赵业杀的，不是他杀的。赵业心里想，难道这是阴间的衙门吗？就赶紧躲到了一旁一堵黑色的墙边。他躲在墙边的时候都可以听到墙里面那种官吏呵斥的声音，但是红衣人不让他躲，又把他拉了出来，直到一个小吏来通报说司命提审犯人。赵业呢就被红衣人带到了大堂上，和妹夫开始对峙。赵业说自己没有杀牛，但是妹夫一口咬定就是他杀的。赵业也找不出证据，正在苦恼，忽然在空中就凭空升起了一面直径有3米的大镜子，里面清清楚楚地显现出是贾谊在磨刀霍霍要杀牛，而赵业是一心想劝，而且于心不忍。赵业当时很庆幸自己结清了官司。接着呢，红衣人又带他去了下一个公堂，
一个判官问他是不是透过其他女孩子梳头的一种叫冰枣的工具，还有头巾，还具体说到他曾经在华州的集市上偷拿了别人铺子上3升的橡子。赵烨心里吃惊极了，想到之前公堂上的镜子清清楚楚，什么都瞒不过神明，就赶紧磕头认罪。也许是他认罪态度好，认罪结束以后呢，这个红衣导游竟然带他游览起了上清仙界。他跟着红衣人飞上了一座山上有飞流的瀑布，山脚下有波涛汹涌水流的高山上。可是等他仔细一看，却吃惊地发现有很多人在水里飘着，一不小心自己也飘在了水里。就这么晃了好久，他又莫名其妙地站在了一座有青白花纹的石头上。那个石头可大了，这个红衣导游在这个时候突然变成了2个人，一个在前面带着他飞，另外一个呢在后面催着他快点走。他们一路上看到了不少神奇的飞花，就是这个花呀本来是在地上长的，但是红蓝色的花朵会飞上天，还有长得像莴苣叶子，有花会飞的，飞着飞着就变成红黄色的神奇植物，还有突然冒出来的大火，拦住了他们的去路。这个是火啊，就像山一样巨大的火焰。他们一直等到火焰熄灭了才过去，然后进到了一座城里。那个城市的道路上两侧都是果树，大街上仙乐飘飘，仙女成群。赵烨的眼睛忙极了。他们一路经过3座大门，还看到了玉河，上面有很多很多船，船的倒影啊像镜子一样清澈，水面就像玉一样光滑。赵烨抬头看天的时候，发现天空是看不见的，只有绛紫色的光晕笼罩着，雾蒙蒙的。再后来他们走到了一座金碧辉煌的宫殿，天空还是看不见，也只是绛紫色的光晕。经过那3重的宫殿啊，全部供奉着神仙。在路上，赵烨还遇到了一位旧日相识的道士，他追着人家想要做他的弟子，但是道士没有答应。再后来他继续走，红衣导游带着赵烨离开了宫殿，来到了南侧的一个院子，说要带着他查看目录，里面有一个霞披紫冠的降衣人，让赵烨和红衣人坐在大厅里等着，先让他们开始查阅数生年的目录。这个目录里很神奇，记录着所有人的出生年月日，还有姓名和年龄。另一行呢是60干支，也就是相当于60年里每个人每一天的功过都详细记录了。如果那一天没有什么事情发生，就会写着无事2字。红衣人说，每60年世界上所有的人都要登记一次，用来考评他们的善恶，然后根据这些善恶进行寿命的加减。赵烨非常吃惊，因为他看见了自己的记录一字不差，也看到了自己每一天发生了什么事情，看得他心惊胆战。看完了这些册子，赵烨就被红衣人带回到了当时他离开家里的路上，然后红衣人告诉他说，你现在是游魂，沿着这条路走，不要回头，你就可以回家了。赵烨开始跌跌撞撞地往回走，沿着来时的路慌慌张张，一着急啊，他还摔了一跤，就晕了过去。等他再醒过来，就像从梦里醒来一样。可是他身边的人说他已经死去7天了呀。赵烨这个故事呢，发生在小段同学记录这个故事之前。赵烨醒来以后呢，根据这段经历写了一篇文章，叫《魂游上清记》。小段偶然得到了这个故事，再改编在自己的幼阳杂族里面流传了下来。赵烨的这个故事记录了他在阴间看到的沿路的风景，和后来很多现代人回忆的这种濒死挣扎体验，包括去阴间旅行看到的风景是非常相似的，包括里面始终看不到天空，只有那些黄色或红色的光晕，包括也有人看到了生死簿，有人看到了宫殿，似乎都是各自的因缘而定的。说多了也会让人疑惑，这个阴间啊，是不是真的可能真实存在呢？我们再来说一个精通幻术的樊僧难陀的故事。樊是古印度，而僧就是僧人。传说在唐朝张卫公当宰相的年份，当时的蜀地，也就是现在的四川呐，有一个从印度来的僧人，他叫难陀，他精通幻术。他有多精通呢？据说他刚到蜀地的时候，和3个小尼姑同行，
一路上被人看到醉酒狂歌，毫不逍遥自在。边境的将领们就拦住了这个花和尚，想要查个究竟。难陀指着这3个小尼姑对将军说，他们能歌善舞，将军可要一看。将军觉得很稀奇，就摆下宴席招待他们。难陀呢，就借来歌妓们的衣服，又买来擦脸和化妆的东西，把3个小尼姑打扮得花枝招展。打扮后的小尼姑在将军的宴席上顾盼生辉，和宾客们调笑来调笑去，也是含情脉脉，看起来明艳动人。在酒宴快结束的时候，这个僧人难陀对尼姑们说，来，你们为将军跳一支舞吧。尼姑们就开始翩翩起舞，长袖飘拂，就像飘逸的雪花，舞姿曼妙无双啊。可是曲子听了以后，尼姑们还是跳个不停，一直停不下来。和尚就大喝一声，这些女人疯了吗？随身就起来拿了将军的佩刀。大家这个时候以为这个和尚在发酒疯呢，可是这个和尚居然拔出佩刀以后，马上向3个尼姑砍去，3个尼姑立即倒在了地上，血流了有好几丈那么远。将军大惊失色，命令手下马上把和尚绑起来。和尚大笑说，将军请看，然后慢慢举起躺在地上的尼姑，再一看，居然变成了3根竹竿，地上的血也只是酒而已。关于这个难陀的传说，当时还有个故事说，只有一天难陀呢也是去参加宴席，他命令人让人砍掉他的脑袋钉在柱子上，可是他的身体还在坐在位置上端端正正。侍女们端酒来的时候呢，他的身子就把酒倒进脖子的伤口中，可是他那个远处挂在柱子上的头还在继续唱歌呢。又因为他的身子还在喝酒，远处的头还因为他喝酒变红了。宴会结束以后，难陀的身子摇摇晃晃地站起来，提着脑袋安放回了自己的脖子上，旁人一点都看不出他的脖子有被砍过的痕迹。当时在蜀地成都，还有个百姓呢想要供养难陀，可是难陀只住了几天就不愿意住下去了。主人不让难陀走，就关上门挽留。难陀也不多说，就走到了他们家的花园墙边，慢慢的就引入墙中，竟然不见了。在难陀慢慢引入墙上的过程中，老百姓还想拉住他，就抓住一个衣角，但是衣角也慢慢消失了。当天呢，只在墙上留下一个和尚的画像，可是这画像也是一天比一天变淡，到了7天以后，只剩下隐隐黑色的痕迹，到了第8天啊，一点痕迹都没有了。听说这个和尚后来出现在了100里之外的彭州，再到后面就没有人知道难陀去了哪里。其实现在的我们，如果还有机会去乡下的集市、大的节日里，还是偶尔会见到耍杂技的人。幻术、杂技一直都是比较乡土的一种表演。不过从汉朝以来呢，西域来来往往的人多了，汉唐的文化呢也受了一些西域节目的影响，而且西域的节目以幻术居多。你看这个难陀也好，包括后来记录的《史记大宛传》也好，《汉书张骞传》也好，都提到过西域的幻术和杂技，还有吞金、吐火、直瓜、种树、屠人、解马，看着就很血腥啊。后汉书的《西南夷传》里还提到过有自肢解、一牛马头，视觉上也是非常的残暴和血腥。其实真真假假，假假真真，谁又能看得清真假？了解背后的那位高人到底是何方人士呢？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欢迎订阅青秋档案馆，欢迎点赞、转发、点亮我们的小铃铛。